沈总，有时间聊两句吗？我正要去开会，不会耽误你太久的。坐下说。最近公司业绩一直下滑，董事会很不满意。照这样下去，改变方案也是迟早的事。计划书我已经做好了，主要是针对施恩快销，我对公司进行了一些战略调整。你看看这个，这个是我特意让人找的新肉料，你觉得怎么样？ 手感上和我们一直用的面料很像，但是价钱只是之前的一半。所以呢？所以如果咱们这一季的服装全部采用这种新面料，成本至少可以降低一半。不行，绝对不能降价。为什么呀？想在短时间之内提升业绩，摆脱施恩和 Lazy 的夹击，只有降价、压缩成本才是咱们唯一的选择呀。 对 Alice 来说，绝对不能选择的就是降价。如果用这种便宜一半价格的布料的话，不光是对我们原有品质的伤害，更是对消费者的欺骗。沈总，你这也太较真了。对于一般顾客来讲，他们根本分不出来这两种布料有任何区别。而且你看施恩，人家不是也卖得很好吗？你为什么不可以换个思路呢？正因为他施恩卖得好，所以我们更不能跟他打价格战。 完全放弃我们自己的优势。Alice 的品牌创立到现在，向来最看重的就是高品质，这是我们的原则，绝对不可以被施恩影响。沈总，好了，不要再说了。我知道你身为公司的副总，非常紧张公司的现状，但其实呢，策略并不只有降价这一种。我已经想好了应对的方法，跟我来。大家都看到了啊，这次的设计。 全部走高端定制路线，限量生产，每款设计每个 size 在每个店面只卖一套，卖完为止。这些设计好归好，但是看起来成本就很高，而且为了配合这种高端设计，我们还要把店面整体升级一下，这样成本不就更高了吗？戴维，我已经做了初步的预估。 一间门店的装修成本在20万，那么我们全国有300家门店，总价可以控制在6000万以内。6000万，这可有点多啊！咱们现在的业绩一直在下滑，账面资金并不充裕啊。这正是阻止销量下滑的有效措施。既然施恩走的是低价快销的策略，那我们 Alice 更要提升品牌的价值。也就是说，施恩做的越低廉，我们品牌。 就越高端。装修门店是为了提升顾客来店消费时的整体感觉。对顾客来说，舒适自在的购物体验能让他们对品牌更有归属感。但最重要的，还是要卖设计、卖品质。看来你们都已经做好决定了。亏了我最近还在一直加班统计数据，找不掉。邵总，你也辛苦了。我们都是为了公司的发展在努力。其实我还有一个项目。 想让邵总你来负责。什么事儿啊？现在已经是一个数据为王的时代了，所有关于客户的数据信息都会是对 Alice 进一步发展的重要资料，所以这些客户信息不断积累整合的工作就显得格外重要。一会儿我会让文熙去找你，跟你来具体对接。你说的有道理，但是这件事情听起来就要花很长时间去运作呀。所以我才希望由你来亲自监督。 既然沈总对我有信心，我尽力做到最好。现在 Alice 面对的竞争比任何时候都要激烈，所以我希望大家共同努力，不能有丝毫的松懈。叫莫许，现在施恩的低价快销应该就是他干的。Hello， 别催我，马上就好啊。我今天不是来催你的，我来是想跟你说，你今天表现得非常好。是吧？哎呀，现在施恩和 Lazy 一直在冲击我们品牌，我不
不应该再努力一点吗？这个觉悟挺高的。那你还记得你另一个任务吗？另一个任务，风尚先生。嗯。你可以了吗？陆总，麻烦您现在这里休息一下。太有心了吧！太帅了！陆总，您的咖啡。谢谢。他是不是在？天哇！太帅了，真的好帅！还有什么比这更好？陆总，衣服都给您挂好了。我就喜欢这一款。今天除了我，还有谁要拍摄？还有 Alice 的首席设计师秦野。很好，谢谢。没有别的事，我先出去了。咖啡送完还不出去？哟，怎么就你一个人过来了？秦野呢？秦野在洗手间，他好像对自己的造型不是很满意。不过我得提醒你啊，这次秦野过来啊，也不一定能拿到第一。你就这么对秦野没信心啊？也不是没信心，但是陆准来了嘛，这局面就很难说了。你这么看好陆准啊？从客观的角度来说呢，无论是外貌、影响力、公众形象，他都不比秦野差。从主观的角度来说嘛，我喜欢他呀。你至于吗？他到底哪里好啊？哪儿都好，哪儿都吸引我，哪儿都……这边啊，都准备好了，您这边过去看一下。啊，好的。陈大主编，这么多年了，你还没养成敲门的好习惯啊？这么多年老同学，有必要这么进来吗？我还真没有你这种老同学。为了对付我，你竟然利用齐磊。哎呀，过去的事情不要再提了，咱们在商言商。如果你玩不起，认输嘛。你要是喜欢用这种方式玩下去，那行，我们拭目以待。我就喜欢你这种性格，那咱们走着瞧呗。哟，孙总来了。陈总编，咱们针锋上这么专业的杂志，这一次的评选应该不会专门为了某个人开一个后门什么之类的吧？你们的关系我懂的。孙总这次过来，不是专门过来警告我的吧？我哪儿敢呀？我最多也就提醒提醒而已。而且为了表达我对贵社的尊重，这次我是专门过来送照片的。这孙总要求还真完美啊！放心，这照片我一定会好好保存的。谢谢。行，那我就不打扰两位了，你们接着聊，先撤吧。拜拜。陈总编，如果我这次赢了，请你吃饭。金总，这就是您的休息室了，请在这里稍等一下，摄影棚正在准备，一切就绪，马上来找你。好，谢谢。还真是巧啊，在哪儿都能遇到你。这里还有别的休息室，我想安静一下。不好意思，其他休息室现在都有人在使用。阿迪。哎，小美姐，这位是青野设计师，这位是陆总。
陆总，要不先给您造型？我就算了吧，谢谢你。就是我们陆总这么帅，根本不需要化妆师。对呀，他真是多性感啊！看他睫毛好长啊！对呀，这呀，又有品味，鼻子那么挺，超有戏。这是你们针锋商的休息室，还是交易所啊？你们都不用工作了吗？还是嫌工资发的太多啊？秦总，您这边请吧。我有事，这个就交给你了。哇，耍大牌哦，何必要难为下边的人呢？假惺惺的，装什么好人呀？果然是大设计师哈，这脾气就是大。好，衣服整理一下，先生装补一下。对，右边头发，领结，先生后边衣服，对，再拉一下。好，OK。好，先试个光啊。哎呀，你接近伊恩，肯定是有目的啊。一个男人接触这么优秀、这么能干的女人，会有什么目的呢？难道说除了我以外就没有其他男人接近过她吗？我一眼就看出来，你接近她，肯定不是单纯的原因。那我搞不清楚了。一个男人欣赏一个女人，追求一个女人，在我看来那是天经地义的事情。你是不是过于敏感了呢？好 ，OK， 咱们开始吧。OK， 谢谢。哎呀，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对伊恩没安好心。如果说因为一个男人喜欢一个女人而追求她就是没安好心的话，那你岂不是一直都没有安好心呢？警告你，你给我离伊恩远一点。远一点？怎么样才算是远一点呢？难道你忘记我们俩是邻居，而且又是合作伙伴，于公于私，交集只会越来越多。还有啊，沈一恩，她是单身，我和你有同样的机会去追求的，难道你对自己就那么没有自信吗？你这人说话怎么那么无耻啊？看得出来，你很在乎他。那么他对你呢？我把这件事情用不着你来关心，是不是？你想太多了，我真没有空关心，我只是善意的提醒你不要自作多情而已。我知道你在想什么。哦，那说说看。你想搞垮 Alexei？Alexei， 我为什么要搞垮他呢？他可是我重要的合作伙伴之一。你骗伊恩把股份给你，还装出一副不在乎的样子，是不是？哦，那你告诉我那些股份值多少钱呢？我在乎吗？再说我要给他是他自己不要，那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办呢？你就是个混蛋。哦，你喜欢这么聊天是吗？好啊，那待一会儿我就约上沈一恩吃饭喝茶，然后再去他们家认认真真仔仔细细的研究一下那些股份该如何处置，怎么样？哎，这个好，就保持这个状态，非常棒。难道沈一恩就喜欢从原始社会回来的野蛮人吗？哇哦！秦言，你干什么？看来秦大设计师对我的敌意不是一星半点啊。我相信秦也不是一个轻易动粗的人。那你的意思就是说，是我故意在挑衅？我的意思是，也许你们两个人之间有一些误会。今天拍的差不多了吧？要不然咱们先到这儿。安迪啊，拿过来看看怎么样？看看怎么样？哇，这张照片好有味道哎！我应该多报答一下你们两位，肯定特别吸粉呢。稍等一下，就是这一张，我果然有意见。
境，不愧是国内一流摄影师拍出的作品啊，让我想起了一部美国的电影《愤怒的公牛》。曾主编，很感谢你今天对我的安排，谢谢。哎呀，你太客气了，今天辛苦了，我们一起吃个饭吧。很抱歉，我提前有约。那就改天。OK， 再见。拜拜。那我们去吃吧。不好意思，我还有公事。哎，他也该反省一下了，做事总是那么冲动。这秦野啊，也是太在乎你了。不过的确太小孩了。哎。把我约到这来干嘛？先坐下，咱们再说。我给你的照片呢？可以发。哎，你看新闻了吗？不会吧，司令？网上有人说秦野抄袭，肯定是假的，一定有人在黑他。你确定吗？确定，一定，以及肯定。全是对秦野的负面报道，好多人在网上骂他。我们是不是应该出一份声明，帮秦野澄清一下？我没有找到他之前，先不要回复。你继续给他打电话，打到他接为止。喂，叶，我已经知道了。秦野怎么说啊？他不在公司，打电话也没人接。这事儿发生的太突然了，之前完全没有风声啊。你能查到来源吗？据说是一个不知名的小报报道的，信息完全查不到。据我多年的经验，这只是一个开始，接下来会有更猛的料。现在最关键的是要找到他。你也别太着急了，我帮你一起找。有什么消息我第一时间告诉你。好，那就这样。
秦野，看到了吧？你在哪儿？我在外面。你现在马上回来，我在你家门口。我现在就回来了。爷，你别着急啊，这件事情我一定会帮你查清楚的。来，先喝口水。你为什么要跟踪陆准？上次我们拍完照片，我开车回家路上，看到他和孙彼得一起吃饭，我早就觉得他有问题。你还有空管别人的事儿？你先管好你自己的事儿吧。我的事儿？我有什么事儿？这消息已经传遍了，你自己看。这不是真的吧？啊？是什么意思啊？伊恩，你别问了，总之不是你想的那样。那是什么样啊？伊恩，你相信我，我有我的苦衷。什么苦衷？你告诉我。伊恩，你别逼我了，你别逼我了。你知道这件事对你来说有多严重，对爱丽丝来说有多严重吗？伊恩。重磅消息！一位不愿意透露身份的举报人向记者爆料 ，Alice 金童设计师秦野于大学期间参加的校园设计大赛手稿涉嫌抄袭。爆料人向我们提供了金童设计师秦野于2010年6月参加校园大赛的手稿。此次曝光的手稿一共有3幅，这3幅手稿画面优美，线条流畅，不管是配色还是思路，都让人眼前一亮。即使是今天看来，依旧是一组不可多得的优秀作品。但是这3幅手稿与我们金童设计师秦野的抄袭事件究竟有何联系？爆料人并没有详细说明。不过我们的举报人自称已经核实了抄袭事件属实，并将在随后还原事实真相。目前 Alice 公司与秦野本人并未对此事做出回应。那么究竟是天才设计师的欺骗，还是有人恶意污蔑？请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频道，我台将对此事追踪报道。秦野，你给我回个电话好吗？秦野，你给我回个话好吗？我知道你现在心情肯定很糟糕，那些报道都是胡说的，你别把自己关起来嘛，有什么事儿你说出来，我们一起想办法解决啊！你不能让那些害你的人得逞。肠子呢？别，给你补补，吃哪儿补哪儿。你觉得这一个够吗？啊！我现在整个右胳膊都废了。差不多得了啊，别得罪进去啊。哎，
这是你的义务，要不是你拉着我去打篮球，我的右手能断吗？如果有一天你只剩下一条胳膊，那大哥我养你。我可是正直男人啊，不靠天不靠地啊，靠的就是自己。别嘴硬了，需不需要帮忙？我还有左手呢。身残志坚啊，可以啊。好了，别影响我设计思维，快出去啊！真不需要帮忙？去找你的伊恩吧，啊！来得好巧啊！给我一个解释。进屋说吧。就在这儿说。这个戒指为什么会在你这儿？上次你跟我讲完在法国和那个酒吧老板的故事之后，我主动联系了默许。所以是默许给你的。我知道这个戒指对于你来讲很重要，所以想想办法了。你花了多少钱？我给你。在这个世界上，可能钱对于我来讲最不重要。如果你是想跟我谈合作的话，对不起，我没这个兴趣。陆总啊，我觉得之前咱们发生的事有点小误会，在这儿兄弟给您赔个不是啊。误会？施恩偷了我的设计，那叫误会。法院的传票应该很快就到了。误不误会的，你去跟法官解释吧。原来你是为了这个事情和孙彼得吃饭的。你知道的事情好多啊，也是那个秦野告诉你的吧？他这个人真够闲的了，知道自己做不成设计师了，改行做狗仔了是吗？什么叫做干不了设计师了？请你说话注意一点。开个玩笑，何必要那么当真呢？我知道是秦野的不对，但你不能怪他，他只是对我有敌意而已。也难怪，这么多年他对你和 Alice 付出了那么多，如果是我的话，我也会这么做。他只是路过，碰巧看到了而已。然后就怀疑我、跟踪我、偷拍我。哇，你说这个人对我有多用心啊！自己身上那么多麻烦不去解决。他身上的麻烦，他也才知道。我该怎么理解？说他心宽？虽然现在的情况对他特别不利，但不管结局怎么样，我和 Alice 都会和他一起面对。理解。他在你身边陪了你这么多年，可能是这个世界上除了叶齐磊对你最好的男人。那这个戒指，你是怎么得到的？我把 Lazy 开业的设计原稿给了默许，然后答应他们不告他们。这个时候你是不是应该表现得很感动？其实设计稿已经被施恩盗用了，就算我告他们，也只是能拿回一些小小的补偿而已。还有，
雷子刚刚进入中国，就摊上这么大一个诉讼官司的话，并不是一件什么好事情。不如我和他换回一些我想要的东西，或者说我想要送给你的东西。我确实也没想到你会这么做。我欠你个人情。这事儿可大了，我还以为我们已经是朋友了呢。朋友之间是不用这么见外的。谢谢你。猜得了。如果秦总在大学时期参赛的那4张设计图是抄袭别人的，那法国这场秀的所有设计不都成为抄袭作品吗？陈总早。老大，霍老师来了，在会议室等您呢。我先出去测试了。好。霍老师，石岩之叫您来的。来，坐下说。秦野被曝抄袭这件事，我相信这件事情秦野是被诬陷的。他是什么样的人，你也很清楚。只是这件事情已经闹得沸沸扬扬的了。先前是不愿意降价，股东们已经对我非常有意见了。后来是专卖店升级改造，又花了一大笔钱。我的耳朵都被炒出老茧来了。现在又出现了秦野这件事。对不起，让您担心了。不过您放心，我一定会在最短的时间之内把这件事情处理好。我相信你的能力，可是做事不能过急，这事要慢慢来。先把秦野这件事情处理完，再做其他的事。您的意思是？秦野设计的新品，先缓一缓。另外，门店升级的款项虽然已经拨了下来，但是还没有启动，也暂停吧。可是项目已经展开了，如果现在要停下来的话，损失可能会不小。秦野诚信的问题，不仅影响到他个人职业的生涯的发展，还会影响到整个公司，带来连锁的反应。当务之急，还是要挽回公司的形象啊。你也别着急，等这件事情过去之后，各个项目我们再重新走到正常的轨道。哦，对了，秦野最近到哪里去了？他没来上班。这个时候他躲起来，倒有点不正常了。你也知道秦野是什么样的个性，他向来就不会处理公众问题。这件事情说起来我还有点印象。当年比赛的时候，齐磊没有参加，秦野是第1名，孙彼得是第2名。您是怀疑这件事情和孙彼得有关吗？哎，我发现我最近时来运转呐，真的，连老天爷都帮我。石人最近发展的这么顺利，秦野出这种事儿，我看 LC 那几个股东过不了多长时间就要亲自打电话约我去高尔夫喽。LC 的股东找你打高尔夫，想知道啊？不告诉你。不说算了。这人怎么一点幽默感都没有啊？啊？前2天我去打高尔夫，正好碰到 LC 那3个股东，哎呀，我赔一路笑脸。现在你们出这种事儿，我看你们笑到几时。LC 会变成怎么样，我不好说。不过这一次秦野，真的就别想在市场这样混了。我说实话，我自己都想不到，我这个老同学竟然有这种黑历史，连法国的大秀都是抄的。忙什么呢？
陈大总编，你怎么这么有时间？你不会告诉我你又是路过吧？跟你说了多少遍了，叫我魏魏，你怎么总是记不住啊？我今天来是给你送照片的。什么照片？上次你拍的，你忘了？看看满意吗？哎呀，看到人家都害羞了。不过你们针锋上的这个摄影水准，名不虚传啊。那当然了，我们国内第一时尚杂志的称号又不是吹出来的。不过也是因为你颜值高，才会拍出这样的效果。您过奖了。在看什么呢？你也这么八卦？这种新闻想不看到都很难，铺天盖地的。不过话说回来，倒是你们很奇怪啊，这次你们没有做任何报道，这不像你们的风格。这种新闻就是胡说八道、颠倒是非，秦野根本不可能抄袭。你很相信他吗？与其说我信任他，不如说我更信任他的自尊心。他的自尊心不允许他这么做。你看看我，来这么长时间了，还没有问你喝什么，喝点什么？按你心意。是不是你？很像吗？像死了。我觉得也像，不过这次真不是我。就秦野这种陈年老底啊，我怎么挖掘啊？你对，这么多年前学校的事情，我都不知道，你没有理由知道的。哎，那到底是谁呀？这么帮我，谁爆的料？不管谁爆的料，秦野这一次算是完蛋了。我当年跟秦野在学校的毕业作品，都曾经被老师推荐参加过一个比赛。当时他高我2分，他第一，我第二。这个能怎么样呢？你第二，正常啊。我不是说这个，我是说啊，看了这篇新闻，我敢肯定，法国的大秀一定不是他自己做的。秦野，你一个臭小子，你这回死定了你知道吗？哎，还有啊。你要怎么对付沈一恩呐？怎么对付秦野啊？我都无所谓。但是，你不要再拿叶齐磊说事儿了。心软了？我跟他好歹同学一场，人家走都走了，死者为大。再这么心软，沈恩永远出不了头。风尚先生，肯定是多方面因素考虑的，请放心，秦野，你不要考虑他是我朋友的因素。秦野的事儿还没有定论呢。我们针锋上不可能因为一些没有依据的社会舆论而取消对他的评选资格。好。这件事如果是真的呢？你什么时候来的？其实和齐磊有关。叶齐磊？怎么会承认叶齐磊呢？
事情牵扯到齐磊，英英最近一直神神叨叨，觉得齐磊还在。我不说是不想让他胡思乱想。那你也不能不解释呀。你知道现在外边怎么说你吗？抄袭。抄袭对于设计师来说是多大的事，你不是不知道。你不光要跟艺人解释，你要跟所有人解释。可是我现在打他电话也不接，微信也不回啊。你呀，真不知道说你什么好。我的天使姐姐啊，现在能帮我的也只有你了，嗯，就帮帮我吧，啊？走吧。去哪儿啊？哎，等等我。突然想起跑步了。哎，对，运动很容易让人放松。还在为秦野的事担心啊？有没有觉得很奇怪？有人明显在针对 Alice， 先是我，现在又轮到了秦野。刚才在你办公室啊，比我走的还快，还以为你知道我在这儿。我怎么会知道？我又不是你肚子里的蛔虫，还好提前有准备，不然我这皮肤就废了。不过你干嘛带我来你们学校啊？事情过去那么久，我想让你跟我一起回忆回忆。还是读书时候好，那时候过得很轻松，过得很简单，没有什么烦恼。哎，你还记得吗？当时我最喜欢吃你们学校食堂里的猪蹄儿，又香又便宜，一吃就停不下来了。我还记得你给我们学校起了一个外号，披着艺术外皮的胖子培训班。可惜啊，时光再也回不去了。哎呀，人总是要学着长大的嘛，要不然你怎么能成为著名设计师啊？我现在还算是吗？当然啦。其实我们这么多年的朋友，我跟伊恩都很了解你的为人。再说了，你这么清高的人，怎么可能抄袭呢？对吧？谢谢。以你对秦野的了解，他会做出抄袭的事情吗？不可能。但是我问他的时候，他有些犹豫，好像不太愿意提起当年的事情。应该是有一些隐情。虽然他对我有偏见，可是他这个人我还是蛮欣赏的。直来直去，想说什么就说什么。以这种性格的人，是不会做出那样的事情。没想到你还会替他说话。实话而已，总不能因为他不喜欢我，他讨厌我，我就看他的笑话吧。不过，光我们几个人相信他是没有用的，连法国那场大秀都拿出来说事情。如果不赶紧解释清楚的话，秦野的设计生涯很快就完蛋，而且 Alice 的名誉也会受到很大的损失。我敢保证，你的老对手施恩一定会就此事情大做文章。难道你不觉得这整件事情，它本身就跟施恩有关吗？说不定，还是默许在捣鬼。
的人格保证，秦野抄袭这件事一定是真的，因为当年我就是一个受害者。当年在设计学院的时候，我曾经跟秦野共同参加过一个比赛。如果我是秦野作弊，我就是第一名。据我所知 ，Alice 一直是试验最强劲的商业对手。那么，请问孙总，您这次这样澄清，是否有打击报复的嫌疑呢？绝对没有啊！我今天出来是本着一个设计师的身份来披露这件事情的。那至于 Alice 呢，我确实也很失望。说实话，在巴黎时装秀这么大的国际舞台上面使用的竟然是抄袭的作品，这简直就是让我们国内所有的服装品牌蒙羞的一件事情。那么，孙总，我想请问一下，您这么说有什么证据吗？我就是人证啊，当然我也有物证啊。总之一句话，秦野要不是抄袭，以我的才华，当年怎么可能输给他呢？秦野他就是设计师行业的败类啊。喂，老大，孙彼得说他有证据证明秦野当天拿奖是抄袭的，你快上网看看。我知道了。秦野，我知道你看得见啊，不要再狡辩了，任何狡辩都是没有用的。今天下午我就会正式召开新闻发布会，我会拿出有力的证据证明一切，事实已经摆在眼前了。你要是个男人，就拿出一个男人该有的样子，勇敢站出来，把它承认了。秦野在哪儿呢？曾梅刚刚发消息告诉我，他俩现在在一起。那赶紧去找他。10分钟之后在你们家门口见，我送你。孙彼得口气怎么这么大呀？你到底有什么把柄在他手上？其实当时，哎呀，画完了吗？啊？哎呀，别动，放下。我看一眼怎么了？我又不抄你设计。我让你别动就别动。去洗澡。照你这么说的，事实上当时孙彼得根本不知道你的设计稿没有画完。眼看着就要交稿了，可是我的右手完全没有力气画画，我决定放弃修改，就这么交上去了。然后呢？后来，秦野，深藏不露啊，这么厉害呀！秦野来了，秦野太厉害了，有两下子。嘿，秦野你第一名啊！你小子不错呀。你看，看不出来啊，秦野。等会儿请客吃饭吧。是啊，真没看出来。不过这设计厉害，太汪了。他这手头真不错啊。请客。可以呀。是不是你？惊不惊喜？你跟我说清楚到底怎么回事？你，走走吧，先走吧。到底怎么回事？什么怎么回事？得了5000块钱不想请客是吧？不是，你先告诉我。今天要好好宰你一顿。走。哎，那。
我还是留这儿吧。你知道他讨厌我，在这节骨眼上看见我的话，肯定会更生气。他现在心情不好，被人冤枉了，我就不在这个时候刺激他了。好，谢谢你的理解。那我先去了。那你当时没有去找学校说明这件事吗？我看到宣传栏获奖那一幕，本来是想去教导处的，可是后来英来了。我说啊，你还是让我先上去。哎，你别去，你现在去教务处，别说你了，连我自己都毕不了业。可是我过不了自己心里这一关。告诉你，这根本就不是问题。原来你们在这儿啊！哎呦，你怎么走路跟猫一样啊？没有半点声音的。哼，你才像猫呢。恭喜我们的秦大设计师，一会儿准备请我们吃什么饭？哎，那个，我知道一家特别好吃的餐厅，我带你们去。好啊，秦爷请客，走。走啊。走啊。当时我真的很纠结，一时就没有说出口。那个设计稿真的是齐磊画的。我们两个刚说你走路没声音，你就来啦？啊，是我发信息给殷的。你们两个总不能一直不见面吧？伊恩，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但是我希望你能够相信我。那你最后有去教务处澄清吗？我本来想去的，但我又怕会让你们失望。伊恩，我不是故意要瞒你的。我明白，刚才我都听到了。这件事情你也是无辜的。昨天你不愿意解释，是不想让我再想起齐磊吧？我知道你最近这段时间为齐磊的事情人都恍惚了，我不想再让你有过多的操心跟担忧，更不想给你添麻烦。你是不想添麻烦啊？可是麻烦还是会找上门的。现在孙彼得已经开始开新闻发布会了，我们该想想对策了。薇薇说的对，可是现在我脑子很乱，我想一个人走一走。哎，先不要打扰他了，让他一个人静静吧。毕竟一下接受这么多，总是需要时间消化的。
人掌也可以开花的，也有花语。仙人掌也有花语啊？是什么？仙人掌外刚内柔，代表着孤独坚强。孤独的坚强。但是你并不孤独啊，因为我们心里都有对方。我想做我们自己的品牌，来诠释 Come From China 的中国优雅，将来让全世界都知道我们的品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孤独的坚强，齐磊，我好想你。面对孤独，让你成为一个更坚强的人。他不在身边的日子，要学会好好照顾自己。你不是在车里等我吗？眼皮直跳，怕你有事。其实你没有看上去那么坚强。每个人心里面都有不可触碰的一面。这里是我和齐磊认识的地方，我们有太多的回忆，我根本忘不掉。这5年来，我不敢来这里，就算是从门口路过，我都不敢进来。也许秦也是对的。这一切我根本承受不了。就把我当成齐磊吧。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这个记者说明会。说实话，这几天呢，我很痛心，因为我的一位好朋友、好同学秦野先生涉嫌抄袭。我个人呢，也非常的挣扎，很彷徨，也很犹豫。我犹豫的是，我应不应该在今天这种风口浪尖的时候站出来？因为我所说的话有可能会毁掉一名设计师的前途。但是，我今天依然选择站出来，因为我始终秉持一个原则，那就是在设计行业，抄袭是无比可耻的一件事情。我手上有证据表明，秦野先生抄袭的习惯由来已久。大家请看大屏幕，这是一份秦野先生在大学期间校医院的病历档案。大家可以看，2010年6月6日，秦野因为打篮球，右手的食指、中指、指骨错位，桡骨骨折。也就是说，在那一段时间，秦野根本不可能画画，对吧？大家请再看这幅作品，是2010年6月8日。号称是秦野先生的作品，我敢问，一个右手骨折的人，怎么可能画出这样的作品？这说明什么？这只能说明秦野先生在当时就已经抄袭盗用了别人的设计。
说的没错。秦野来了。秦野先生，秦野先生，秦野先生，哎，秦野先生，这是您爆出抄袭丑闻后的第一次露面，是不是有很多话要对外界讲？请问这个病例到底是不是真的？对呀，到底是不是真的呀？是的呀，解释一下吧。解释一下吧，校长。您解释一下好吗？是的。啊？真的？病例是真的。当时我的确右手骨折了。这最后一幅的确不是我当年设计的原稿。秦野先生，你是承认抄袭了吗？哎呀，秦野，那你就认了，是吧？可以啊，真不愧是我孙彼得的好同学啊！但是，如果你真的想让我佩服你的话，你就当着所有媒体的面宣布你彻底离开设计师行列。除了这次的作品是抄袭的，那之前的作品你有没有抄袭的呢？我敢保证，我的所有作品都是我的原创。当年获奖的作品也是秦野的原创。大家好，我是爱丽丝的沈怡恩，我要在这里向大家澄清，秦野从来没有冒用过其他人的作品，当年在学校的得奖作品，也是完全出自于他本人。开玩笑，我人证物证全都在，他自己都认了，这还有的抵赖吗？对呀。大家好，我就是当年教务处的处长赵建军。我可以向大家证明，当年秦野没有作弊。啊，没有作弊，真的假的？没有作弊。喂，赵老师，我是沈怡恩。对，我想跟你打听一件事。当年秦野的设计稿一交上来，我们就发现了最后一幅设计稿并不是同一个人画。老师，获奖的最后一幅手稿不是我画的，这才是我的原稿。你的设计稿一交上来，老师们就已经发现了最后一幅设计稿并不是同一个人画的。那为什么还要拿奖？我们评选的标准，并不是线条多么流畅，画面多么优美，这些美观固然重要，但是更重要的评选标准是设计创意和思路。坐，这份设计稿画风虽然不同，但是创意与思路以及配色都是统一的，这才是我们评选的最重要的标准。秦岩同学，你得第1名，实至名归。为了证明我没有袒护学生，我把当年的评审老师都请过来了。大家可以清晰地看到这4幅图，色彩搭配一样，只是最后一幅笔触更加平滑，但是创意和思路完全一致。但是当年我的确因为右手骨折，是叶奇磊帮我描完最后一幅设计稿的，我欠大家一个道歉。这件事当年你已经在教务处承认了，学校也有备案，所有的老师都认可你的设计稿。
都认定你没有抄袭，老师我早该替你澄清事实了。孙彼得，我真没想到，同样是一个设计学院出来的学生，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情？各位，相信大家也看到了事实的真相了，同时，也看到了某些人他的别有用心。沈总，你们公司会不会起诉恶意造谣的人？孙彼得，请问造谣的人是不是你？你在开玩笑，怎么可能是我啊？误会啊！哎，来了！说一下吧，大家说好，来冷静一下，不是我。青野是一名优秀的设计师，他这么年轻，就在设计界有这么高的地位和影响力，难免会遭来嫉妒，这很正常。不过我希望那些对青野有看法或者心中有不服的人，可以大胆地站出来。因为我们很钦佩，也愿意接受所有正面的挑战和竞争。同时，我也想告诉那些人，我们绝对不会怕你们躲在暗处阴谋陷害。谢谢。不好意思啊。那孙彼得真是自作自受，活该。谢谢你相信我。我不相信你，难道我相信孙彼得啊？一大早就喝酒，不好好工作啊？老大，我庆祝也不叫上我啊？谢谢你啊。我们之间用得着这么客气吗？老大，干杯！干杯！干杯！不过，孙彼得这次虽然吃了苦头，但是他一定不会停手的。不怕他，他如果再来挑事儿，我们就兵来将挡，水来淹死他。我们还是做好自己吧，尤其是你。哎呀，怎么都没有想到，这么多年的同学，居然……他这种人根本就不配做你们俩的同学，好不好？要不是他的恶意诽谤，秦野这次肯定是风尚先生第一名。风尚先生评出来了。你看，是不是很可惜啊？虚名要不要都没关系。可是别人又有什么资格呀？他们哪里比得上你呀？我觉得秦野他说的对啊，况且我相信以后肯定可以拿回来的。哎，我先出去接个电话，你们先聊。都过去这么久了。没想到还会有人利用气力做文章。对了，秦野，咱们现在时间紧凑，最终版的设计方案，你要给我一个交稿的时间。3天。好，那我立刻让他们开始装修300家门店，针对所有门店的售货员进行一个服务提升的培训。不过你也要确保工厂能按时交货，这样一来的话，顾客购买新一季服装的同时，也能享受到最好的服务。行，我现在去准备。还有，孙彼得那边你一定要小心一点，他肯定不会停手的。
你放心吧。那我下去了。你跟我去会议室。孙总好，莫总监好。孙总好，莫总监好。适合你，适合你，必须得是我呀！哎，我跟你说，别抢，这可是我老公，我不跟你抢。哎，他适合做我老公。哎呦，真的帅！哎呦天哪！是的，是的，是的。哎呦，好帅！孙总，我请你们两个来上班的，还是来看杂志的？对不起，孙总。陆总，什么事儿？你看看这个，最近 Alice 的很多店铺都在升级装修，看来是针对奢安快销展开的新一轮行动。陆总，那你的意思是？你再看看这些履历，都拿去。我觉得不错呀，都是一流实习生。你看这个，拿过奖的，还有这位，在纽约也是开过秀的。那你再看看这个，虽然是取得了不少成绩，但是缺乏新意，越是这样，越不好。我想扶持新人。扶持新人？你去做一份扶持新人的计划给我。哦。陈大总编，我在公司呢。好，我等你。嗨。我刚冲好的咖啡，哇，尝尝。我的选择一向很好。怎么想起到我这儿来了？给你送奖杯呀。哟，你瞧我这记性，还劳您跑一趟。能亲自给你颁奖是我的荣幸。真没想到这一回国就拿这么个奖。干嘛？嫌弃我们的奖杯呗？不是，我是感慨。你说我什么都没做就得此殊荣，惭愧。要不是秦野和斯密德他们俩互斗，我估计我也没这机会。其实，我倒是一直很看好你。能得到陈大总编的青睐是我的荣幸，以后 Lizzy 还要仰仗您的扶持呢。总是总编的，说了多少遍啊？叫我魏魏，这样多顺啊！确实。你看，我都亲自来给你送奖杯了，要不今天晚上慰劳我啊？哦，吃个饭是应该的，怎么能让大美女饿着肚子回去呢？对吧？好啊，那我就放心了。哎，我订饭店啊。完了。怎么了？我们社长给我发信息说，这个版画必须让我亲自盯着，饭可能吃不了了，只有下次了。哟，那太可惜了哈。可惜什么呀？吃饭早晚的事儿，你空了给我打电话。那我走啦，拜拜。那我就不送了。看看，3点07分了，男模迟到1个多小时了，工作不知道怎么安排的吗？流程还需要我教你们吗？
现在立刻马上把这个板块给我拍出来，否则你们都给我滚蛋！我这就去找人。安迪，安迪，在，我在这儿。我叫你半天，你听不见啊？我的外卖呢？不好意思，餐还没有送到，我已经打电话投诉了，应该马上就到。又让我等是吧？连你也不想干了？针锋上的外卖。实在对不起，外面下了一点雨，发生一点意外，耽搁了一下。能不能请你们取消投诉啊？下雨是理由吗？下雨就可以不用吃饭了吗？取消投诉，我挨的骂能取消吗？真的对不起，请你帮忙吧。再被投诉，我这个月就没有奖金了。什么都不用说了，大老板都生气了，说什么也没有用，下次记住一点。陈总，我刚给经纪公司联系过了，他们有空档的模特，最快也要30分钟赶到。我这就派车去接。不用，去，让他来。愣着干什么啊？让他来，听不懂人话呀？是。麻烦帮个忙。什么忙？进去再说吧。主编，你不是想撤销投诉吗？对。帮我一个忙，我就给你撤销，怎么样？什么事啊？谢谢谢谢。没事。好，来这边把这个收一下。今天辛苦你了，这是你的衣服。谢谢，还替我把它弄干了。这是你的薪酬。啊，酬劳就不用了，替我取消投诉就行。谢谢。好的，没问题的。谢谢啊。陈主编，默许。今天约我，大概是为了施恩的传闻吧？陈主编真是冰雪聪明啊！今天我来就是想请您帮个忙，在针锋上给我们再出篇报道。我们针锋上向来都是实话实说的。如果你今天是为了贿赂我，那你就不用浪费时间了。这个应该不算贿赂吧？主编，您刚上任，应该不会拒绝这么一大笔广告费。就是因为我刚刚上任，所以才不能改变我们针锋上的报道风格。胡说八道，一向不是我们的做事方式。我怎么会为难您呢？先看看这个。喂，表大呢？工作时间、午餐时间还能去哪儿？一个人呢？老大是和曾主编去吃饭了，你别太紧张哈。哎，你等等，我也问你个事儿呗。
上次老大让我去查的什么厂房房东的地址，你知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厂房，房东，什么厂房房东啊？啊，没什么。什么房东，什么地址啊？你说清楚。你不知道就算了，反正也不是什么大事儿，你就当我没说哈。你说不说？没什么可说的。你还想留在 LSM？老大是让我去查一个厂房所有者的资料，然后我就查到了房东地址。至于老大具体要做什么，我也不知道。